短裤长发妹吸金旁边的男人更威，亚洲舞王罗志祥与网红女友周扬青日本爱之旅，虽然两人都很低调，但欣慰还是让两人先行被拍。中国网友在日本明治宫前元素打卡，并附上数张照片，写下周扬青和罗志祥就在我身边买单。据照片显示，周扬青穿红格子外套短裤，头戴黑色棒球帽，罗志祥则是渔夫帽和黑色口罩，较为费心易容，但可能是两人的欣慰十足，仍被认了出来。有趣的是，罗志祥被拍时眼神飘向镜头，因已发现被拍，所以随后便迅速离开商场，消失在人群中。果真身为巨星，就是得付出些不自由的代价。罗志祥周扬青交往7年，二人感情越来越稳定。六月底，两人又被拍到在台北出双入对。六月中也曾被苹果狗仔直击小梁口袋猪罗妈到罗志祥担任创意总监的甜点店聚会。除了婆媳同框的难得画面被苹果独家捕获，周扬青更尽责帮忙甜点店宣传，准猪嫂十分尽责卖力。